啊，两队已经准备完毕，那接下来我们的导演组会出题，两队接力回答，请唱出歌词当中带有动物的歌曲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狼爱上羊啊，爱的疯狂。你都什么年代了？这歌单真的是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羊。我是一匹来自北方的狼。这狼已经饿得不行了。五。那庞龙有什么？大象，大象，你的鼻子怎么那么长？蜡笔小新里面的。我们看的都是动画片。我有一个机器猫，哒哒哒哒哒哒哒。这，那个，五、哦、庞龙有一个，对，我们一起学猫，唱出歌了，哎呀，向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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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请唱出歌词当中带方向的歌曲。左左左左拼左就用左手，我一路向北。哎呀，看看看看，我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。说四个方向。左手一只鸡，哎、右手一只鸭。向前走，就这样走。哎呦，后来旋转，我终于学会。哦，可以了是吧？那很太好了。你身上有他的香味。下雨天了，看看看，我好想你。耳朵就乱了。东方之珠。哎呦，你看看。我的爱人。要东。彩云之南。哎，你看看。哎、南山南北就北。四、三、二、一。